大家好，这里是科技先锋队，我是大兴。不知道大家发现没有啊？现在很多吸尘器呢，虽然说都在卷参数、卷配置，清洁力越来越好，同时也出现了机身越来越重以及体积有所变大的情况。而这些情况对于正常家庭来说呢，或许还在可接受的范围内，毕竟清洁力和体验得到了一定程度的升级。但对于年轻家庭杂物较多的复杂空间、小户型小空间、loft空间这些相对特殊的使用场景来说，用起来可能就有点力不从心的感觉了。因此呢，这一部分朋友就迫切想要一款轻便、灵巧，还能保持大吸力、高性能的吸尘器。或许提到吸尘器，大家脑袋里第一联想到的就是戴森，毕竟呢，它确实也能够满足轻便、灵巧这一特点。但是随着国货吸尘器现在的突飞猛进，也出现了很多实力强劲的好产品。像 Mova 最近就推出了一款号称能做到轻便、大吸力、高灵活的新品 Mova 蜻蜓吸尘器。今天我们就让它和同样主打轻便且同等价位的戴森 V10 Digital Slim 来进行一个 PK 实测，看看到底谁更强。想要满足轻便和灵巧，要考虑的条件有很多，比如说用起来方不方便、占不占地方、家里各种犄角旮旯能不能彻底清洁到位等等。不过通过分类归纳，也还是可以分为复杂空间清洁、握持感受和占地面积、配件是否全面这3个方面。所以接下来就从这3个方面将这2台吸尘器进行一个深度的对比。对比复杂空间的清洁灵活度，相对重要的就是能否轻松应对复杂空间的清洁，比如说以角交错的复杂弯道，以及一些大圆形、弧形的贴边清洁、低矮沙发的盲区、柜子与墙面留下的极窄缝隙等等。像是年轻家庭一边地面的杂物会相对较多啊，要是空间再小一点，从表面上看，虽然说清洁面积变小了，但清洁难度那是不降反增啊。而这就关乎到吸尘器的2个重要指标：清洁力、刷头灵敏度。为此，咱们针对性的打造了复杂空间的清洁场景，对2台吸尘器进行以下2项对比。刷头灵活度。首先呢，在面对复杂的空间，地刷头的灵活度也比较关键。这里呢 ，Mova 和戴森给出了2个方案。Mova 是给到了可360度旋转的吸头，加上底部2个小轮滑，操作起来非常的丝滑灵活。戴森虽然角度是常规的左右摇摆以及只能前后滚动的小轮滑，但它巧妙的将地刷吸头的体积做小了，以小体积来达到灵活应对复杂场景的效果。那接下来我们也来实际验证一下这2种方案哪个的处理更为高效轻松。为了保证准确性，咱们用4驱车赛道在房间内打造出非常多的弯折崎岖的环境，并且内圈和家具周边的位置撒上干垃圾，然后每台叫上几个小伙伴来进行实测清洁，同时计入每人的清洁时间，最后计算时间平均值。相比之下 ，Mova 这边的平均时长会更短，在1分57秒，效率更高。且大家对这个360度的旋转刷头的评价很高，面对大圆形、S 型、窄角、缝隙之类的比较复杂的环境时，它都可以轻松的应对，而且清洁的范围也会更大，同时边缘清洁干净，使用的感觉呢也是省时省力，非常方便。戴森的平均时长呢相对会慢一点，约为2分46秒，花费时间这个主要是花在了圆形和 S 型的区域。由于吸头旋转的角度不够，会有一些这边角的地方漏吸，需要来回才能清洁干净。并且在窄角和缝隙区域呢，由于刷头较宽，有清洁死角的出现，需要特殊手法或者是更换工具才能完成清洁，耗费的时间呢会相对长一些。由此可见 ，Mova 的360度旋转吸头在面对较为复杂的空间时呢，不仅可以做到快速清洁，而且因为能够去覆盖更大的清洁面积，所以在同样的环境之下呢，它的耗时也会更短，使用体验也会更有优势。清洁力对比。其次就是清洁了啊！对于主打轻便的吸尘器来说，机身你可以轻便，但是清洁力你却轻便不了一点。而吸力的强弱也是关于清洁力高低的重要因素。所以咱们来看这2台吸尘器的吸力数据和清洁配置。先来看看官方给出的吸力数据，戴森 V10 Digital Slim 的吸力呢为100 瓦，而 Mova 蜻蜓吸尘器的吸力为180 瓦，并且呢在地板滚刷上 ，Mova 配备的是双滚刷。带来的好处呢，咱们在讲洗地机的时候呢就有讲过，双滚刷能够做到前吸后拢，达到双倍清洁的效果，但防缠绕效果需要考究。不过单从吸力和滚刷配置来看 ，Mova 的纸面参数是要优于戴森的。那接下来咱们从实际的清洁出发，来看看这2台清洁能力和效率，以及防缠绕情况到底如何。
在地面上撒上大量的饼干碎、瓜子壳、假发以及长短毛4类的生活中非常常见的干垃圾。MOVA 在180A 瓦的吸力与双滚刷的加持下，一个来回就将地面上所有的垃圾全部清洁干净，效率真的很高，且滚刷上也没有出现缠毛的情况。戴森100A 瓦的吸力和单滚刷的配置就有点承受不住考验了，地面上的垃圾并没有全部清理，还有瓜子壳的遗留，且滚刷上出现缠绕的现象。看来面对瓜子壳之类比较大块的垃圾，戴森就比较难对付。其实光肽存合它并非吸力不够，主要还是地刷配件的吸口设计的比较小，导致瓜子壳堵在吸口吸不进去。另外，显尘的作用相信大家都知道，那就是方便咱们清理床底、沙发底这些光线较弱的区域，避免漏扫。一般来说呢，绿光显尘是最佳的，以及光照角度越大越好。在这一块，相信大家在前面的这个实测中也有看到，戴森它是没有绿光显尘的，所以在这里呢 ，MOVA 确实是有一个很明显的优势，并且呢 ，MOVA 的绿光显尘角度做了一个加宽的处理，达到了140度，显尘效果非常出色，基本上可以将整个的沙发底部全部照亮，昏暗角落也准确的能够看清灰尘，并且清理，用起来非常方便。2、手持重量以及占地面积。轻便从字面意义上就可以理解，就是重量轻、体积小巧、方便摆放。先说重量，前面有说到，就是一些厂子就为了这个使劲堆参数，忘记控制重量了，导致主机过重。对于一些 loft 空间以及高空清洁的场景，需要长时间拿起整个主机，这个时候重量就显得尤为关键。过重会导致清洁不到1分钟手就开始酸痛的情况，就连经常锻炼的男生都很难顶住。而通过对2台吸尘器的主机称重之后，可以看到两者的重量相差不多要是细究的话，戴森的主机重量会更轻，只有1.23千克，与它相差0.12千克的 MOVA 也比较不错。实际上手体验呢，基本上也感受不到这细微的重量差距，都是非常轻便的，长时间手持清洁也不会感到太累。再说占地空间，对于小户型来说呢，每一寸空间都是非常宝贵的，尤其呢是在杂物本就多的情况下，还想往家里添置吸尘器，体积就得重点考虑一下。但是吸尘器不能只看主机的摆放，还得结合配件还有收纳一起考虑，这一点我认为2家做的都挺不错的。MOVA 是做了一个一体化的设计，用了一个充电基站，可以收纳主机和所有配件，集中摆放会更加整洁，节省空间。并且呢，充电基站还可以做到随用随充，不用担心就是临时用的时候没电，还是非常贴心且实用的。戴森呢，则是配送了一个挂架，只需将这个挂架安装在墙壁上，就可以将主机和配件一起收纳，非常方便，也很省空间。虽然呢，它充电是需要到另外的充电器，相对麻烦一点，但是它可以在显示屏上看这个剩余使用时间，算是做了一点弥补，整体体验呢还算不错。3、各配件覆盖是否全面。第3项就该看看给的配件齐不齐全，能不能支持全屋清洁。当然是配件越全面，面对各种清洁场景就越得心应手，使用频率最高。最为实用的就是软毛吸头、扁吸头、除螨吸头，还有地板吸头这4大配件。要是家里面有地毯的话，可以增加一个地毯刷。对比下来呢，其实这2台吸尘器的配件其实都大差不差。MOVA 这边4大配件都有地板刷、防缠绕除螨刷头、长扁2合1吸头，基本上可以覆盖全屋的清洁。戴森这边呢，则是将扁头和长毛吸头分开2个配件，另外呢也配有基本的地板刷和防缠绕除螨刷头，也相当全面。另外呢，在清洁方式这一块，2台吸尘器都可以做到一键倒尘，不脏手，实际使用呢是都很方便。不过需要注意的就是倒尘尽量贴近垃圾桶，或者是放入垃圾桶中进行倒回，防止灰尘突然喷出，洒到垃圾桶以外的地方去。好了，我们总结一下，综合以上对戴森 V10 Digital Sleep 和 MOVA 的对比，这2台吸尘器在面对复杂空间、小户型、小空间、loft 空间这些相对特殊使用的场景的时候呢，都能给到我一定的惊喜其中 MOVA 给我的印象相当深刻，在保证机身小重量的同时，还给到了180A 瓦的大吸力，配合双滚刷清洁力，可以说非常的出色。再加上能够360度旋转的地板刷，能够做到在轻松拿捏各种复杂场景清洁的同时，还能覆盖更多的清洁面积，缩短清洁时间，提升清洁效率。配合140度的绿光显尘，方便咱们清洁肉眼看不见的灰尘，并且呢，一体化设计，收纳和充电一手抓，既不占空间，也不用担心临时使用出现没电的情况，考虑的还是非常周到的。那要是你也属于咱们今天提到的复杂空间，想找一台使用起来得心应手的吸尘器，那在同价位中，这款 MOVA
发主打轻便、大吸力、高灵活，毛发蜻蜓吸尘器真的很适合，特别是有养宠的、有清洁需求的女生，非常值得入手。而戴森作为老厂龙头企业，戴森 V10 Digital Slim 外观和重量确实做到了非常的轻巧，这点确实是老大哥的硬实力。但是综合对比下来呀，也还有一些可提升的地方啊，也期待一下后续的产品能够有更多的升级。所以呢，要是喜欢戴森这个品牌啊，这款 V10 Digital Slim 是戴森的入门级产品，可以买回去。